杨丞琳首播主打歌《我们都傻》不畏惧绯闻， MV 与张孝全再续前缘，剧情安排错综复杂，四角恋，双方都有各自男女朋友却互搞暧昧，最后还要酒后乱性。其实虽然他只是蜻蜓点水，因为当时的那个场景真的是蛮另类的，就是在 MV 里的男友在我旁边，然后女友躺在他腿上，然后我们去亲。其实那个我们演的那个氛围啊，真的有一种某种罪恶感。不单只是罪恶感，现场最让张孝全尴尬的是旁边的女演员把头压在小小拳上面，看嘴型他好像是在说像人这边够亮，对对对对，身体上面亮点。场景拉到楼梯间，闷热的天气让张孝全猛冒汗，索性直接把他的男人味往杨丞琳脸上喷。没有啦，MV 从一早拍到凌晨，张孝全也累到口齿不清了。剧情非常的不一样，剧情非常特别，然后我觉得剧情，对不起，我有点累了。那黄仁甫呢？剧情。看来两人从偶像剧到 MV 已培养出谈情说爱的好默契，但面对绯闻立刻撇清。反正我们在演别人的故事嘛，因为我们自己的故事不是这样就好。虽然不承认，不过把汗水到女生身上，这样的交情可不是一般朋友才会做的。一天是吴罪整理报道。